大家好，那欢迎收看这一次的大人玩具开箱，我是 Jacky。 那这次呢，为大家介绍这一只，其实也是小厂出的海贼王的角色里面的第二只象棋士啊。之前我们也有介绍过索隆的那一只。那首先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外盒的部分。那外盒呢，其实跟之前的索隆的外盒差不多啦。好，那这个是它的外盒的部分啊。那外盒其实我觉得，就是包装或是印刷效果都是普通而已，并没有做的特别的细致啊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里面的部分。那里面呢，你可以看到打开里面就是这样子，两层的部分哦，一层就是配件，然后三个手，然后有酒瓶跟两个酒杯跟一个盘子，然后再来就是象棋室。那这次呢，并没有像上一次，就是附了两个头，索隆有一个卡通头，一个是真实感的头。那这次只有一个头的部分哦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把它拿出来，让大家看一下这所有的配件。好，那你可以看到这次所有的配件的部分哦，就是竖体呢，我个人觉得还算是紧实，就是拿起来不会觉得松松的。然后呢，西装其实还算是非常的合身。那皮鞋呢，就是一般的皮鞋，没有刻意做什么特别的，就是绣化啊，或是上色，或是质感的部分。所以这是整个竖体的部分哦。然后再来呢，我们就来看一下它的小配件。那小配件呢，就是有盘子跟两个酒杯的部分。好，那这边呢，你可以看到小配件的部分，就是有一个盘子，加上一个酒瓶跟两个酒杯。那这个酒瓶呢，并没有做什么酒的贴纸哦，这是比较可惜的地方啦。至少你应该要有贴个酒的商标嘛。然后再来呢，就是两个透明的杯子，那这都是塑胶的。然后再来有一个就像电镀的铁的盘子。好，那这个就是所有的配件的部分啊。然后再来让大家看一下特写头的部分。好，那既然是卡通角色啦，大家比较在乎的应该就是他的头，所以你可以看一下头的部分哦。其实他虽然是做真人感的象棋士啦，可是他还是有一点点看得出来他是象棋士的部分哦。这是他的头的部分，然后头呢在上色跟五官的呈现效果都还不错，你可以看得到。那头发呢也雕刻的还不错，好，那有呈现出象棋士的部分。那至于我看的漫画都是黑白的，我很少看卡通，所以呢，我不确定就是他的衣服里面衬衫是不是黄色，然后领带是不是红色的，或许他在里面会有很多套衣服，不是只有穿一套。那不过他做的就是黄色的衬衫，然后红色的领带，然后头的部分，然后再来西装是双排扣，那西装的质感也还蛮合身，然后效果也不错。然后把扣子打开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就是西装里面你可以看到，但是除了身体之外，它还有皮带，所以虽然盖住哦，它里面还有做皮带的部分，有很多就是其实被盖住的竖体都偷懒，并没有做皮带的部分哦。那竖体呢，其实你可以看到，其实它还蛮紧实。那它腰部，它好像有弹簧，你可以看到往前搬，好，它会弹回去。它应该是有塞一个弹簧啊，方便就是卡住位置。好，那这个就是这一只的部分哦。那可动其实它没有什么特别的不能动的地方，因为它也没有盔甲或是什么挡住，它就是一般竖体可动的部分，它都没有什么问题。你可以看到，就是手的部分也是双重关节，好，所以它可以做还蛮大的一个可动的范围。然后再来呢，就是肩胛也有可以前进后退的部分，可以做类似挺胸的效果。好，那这是可动的部分。那刚才还有一个东西没有拿到，就是香烟忘了拿出来，把香烟拿出来一下。香烟的部分呢，它就是还有附一个小小的
香烟，那不确定可不可以，应该是可以的，咬在嘴上哦，只是容易掉而已。好，我把香烟稍微咬住，让大家看一下，其实它附了一个小小的香烟，你可以看得到。好，这是比较特别的部分哦，就是它有嘴巴有稍微挖深一点，让你可以把香烟卡进去。好，那再来就是转转乐，让大家看一下它的各个角度了。那最后呢，我们来看看转转乐的各个角度哦。那黑色西装其实没有什么非常特别，它可能比较特别就是双排扣的西装，那这可能比较小，比较少见到的部分。然后再来它的特色应该就是它的头雕了。那最后呢，谢谢大家收看这一次的大人玩具开箱，那也希望大家可以持续关注大人玩具开箱的新品介绍，那有任何需要预定的商品都欢迎找我这边来做预定，那谢谢大家收看这一次香吉士的人偶开箱。